做一个简单的早餐，一张饼皮，200克牛肉馅，把它铺匀。我看牛肉馅不太够，我又加了200克，继续把它铺匀，放上盐、黑胡椒，放些芝士碎，把它卷起来。把它切开，用签子把它穿起来。披萨酱，这个放什么酱依个人口味放，可以放烧烤酱，可以放番茄酱，随便铺都可以。放到烤箱，烤箱180度，我烤了半个小时，会拉丝的，非常好吃，大家都快去做。